你敢相信吗？我车停好，准备来捡蘑菇。然后你看，白花花的一片，这里也一片。你看，你看，别眨眼，看见了吧？哇！哇！击中啊！哇！我的天啊！嘿嘿，哎呦喂！哇，精品还是起飞！你这样长，我多没面子！我都还没上山找，下车就有货。你是不是看不起我？怕我找不到？带班！现在集中军泛滥了。又大一朵。是真的大，不是假的大。哦呦！简简单单搞定一窝，装筐。这种刚冒出来的就要挖一挖，这种货应该可以直接拔。开工！你看，拔出来也是蛮好的。第二窝搞定，3窝4窝，又是拔萝卜的货。你还别说，杆杆好长，弄掉了一颗。这里不太好撬，先拿一些出来吧。哇！捡集中军圣体，就是我，满地都是，又肥呀，就是不好撬。OK， 捡呀捡，咕咕咕咕咕咕，一，扯不出来就不扯，再撬一下，出来了吧？哇塞，够了，已经爆筐了。收工。